欢迎来到狗儿家庭剧场。这一集是接续我们上一集暴冲怎么办10万个为什么的下集，已经吊了我胃口了一个礼拜。我们上个礼拜讲了，就是狗狗在暴冲的时候，我们把牵绳弄太短的时刻，就会很容易让狗狗和我们进入像拔河状态，然后心很累，还有各种可能造成狗狗暴冲的原因。那我们这集就来聊的事情是，那工具会怎么影响暴冲？因为前面我们上一集讲到牵绳太短是造成狗狗暴冲的主因之一，那该怎么办？所以我们这集就聊了很多工具对于牵绳还有暴冲还有人狗一起合作的这个散步的影响是什么，所以邀请你们等一下一起来听听看。那我们这一集的 podcast 跟上一集一样，也是由乃艺精品防水胸杯赞助播出。耶！欢呼完，嗨，大家好，我是诗雨。还没，请让我念完。对，我还要跟大家介绍，乃艺呢是为你和狗儿的需求量身定做，它使用了最高品质的防水材质和5金扣具，确保每一件产品都牢靠耐用。据我所知，我记得他们还有一些可以帮你维修，不确定是加购的还是有一定程度的保护时间，所以欢迎大家可以人家爆出来了，没有准备好了给他讲出来，这样对吗？OK， 好，继续。不是因为我们的联名牵绳有嘛，它有保护时间啊，有1年的保固这样子。好，但所以我非常确定的是，乃艺跟浪犬的联名长牵绳有保固1年的时间。好，那我要讲的事情是，但他们除了牵绳以外，还有胸背带，除了摸起来很舒服和柔软以外，它比一般的那种什么尼龙绳的牵绳啊还要舒服哦。他甚至说，他胸背带比他自己做的牵绳的材质更舒服。然后它的胸背的设计是采用 Y 型的跟 H 型的，在我们狗狗训练界都会蛮推荐家长要选胸背就要选择 Y 型跟 H 型，因为这2款的胸背会比较不容易压迫到狗狗的气管，也不会磨到腋下，然后也不会造成肩胛骨的压迫，所以是让狗狗在因为毕竟胸背就是一个绑在它身上的东西嘛，是没错，有点微微的你想象的有点像五花大绑的东西，所以怎么去依照狗体工学去设计就会变得很重要，而不会影响到他们的走路姿势。那乃艺的胸背还有8种不同的尺寸可以选择，他说从吉娃娃到黄金猎犬都可以找到适合的。那我觉得原因就是因为它全部都是每一件是手工制作的，所以可以高度的客制化。然后他说每一件的牵绳啊胸背都是独一无二专属于那个家庭的。哇哦，你很了解呢。哦，真的，拜托，我可是狗狗家庭训练师呢。工具的选用很重要啊。好 ，OK， 好，所以换我了对吧？我这个时间点是对了的吧？好，换你了，很想讲。好。因为刚刚想说欢呼完就很想要换我自己这样子。好的，大家好，我是诗雨，然后我是大家知道嘛，在上一集我们讲到最近就是天气有时候很热，然后有时候又会下大雨，所以很热的时候最近呢就是一定要是吃冰的季节，所以最近我们家的冷冻库里面就是随时随地都有冰棒，就是我老公只要看到冰棒他吃掉自己最后一只，他默默的走出去散步的时候就在买新的回来呢。对，冰棒是最近的，对，快乐，冰棒是最近就是身心灵消除很重要的。把那个水果冷冻再丢进去果汁机或调理机，然后嘎成水果冰沙之类。老板最近太忙了，没有时间自己嘎，谢谢，我们先吃现成的好吗？好 ，OK。那你们的冰淇淋和冰棒是什么？是那种古早味的吉亚冰，还是冰淇淋类型的，还是那种圆筒的都有雪糕型的这样？哦，没有雪糕型，都是冰棒。可是冰棒也反正就是我老公不喜欢桶装的冰淇淋，他喜欢一支的，可是一支的也会有雪糕型的，也不一定有饼干啊，就是他是喜欢吉亚冰一支的。哦，吉亚冰就是冰棒嘛，没有，你讲冰棒是个统称啊，就是你好 OK， 现在的冰棒的形式有很多啊，然后对啊，所以我刚刚在问你喜欢吃那种类型没？就都吃哦，好难聊哦。讨厌，干嘛这样子？换你了，都吃不行哦。哇，好哦，我刚刚经历了一个就是我觉得蛮有幽默感的一个瞬间，不是我本人，是别人很有幽默感，英国人很有幽默感，也不是统称英国人，就那个人很有幽默感。就是我刚才去，因为我今天都还没有吃东西，然后血糖有点过低，然后我就决定因为身体有点虚弱，所以我要帮自己炖一下鸡汤，就是我有带来中药材，然后要炖一下鸡汤，然后所以我就当我家里没
没有材料了，所以我就去我家对面的超市买了蘑菇啊，然后花椰菜啊，鸡肉啊，然后红萝卜啊，然后反正之类的，反正就是拿一大堆菜这样。然后但因为我是没有带外出，就是那个叫什么那个什么袋子，就是我没有带着环保袋出门。OK。对，所以我就一只左手呢扛了刚才我上述所说的一切，左手扛全部，然后右手拿着牛奶跟那个超市的那个叫什么那个 basket 那个啊那个篮子啊，菜篮，对，然后我就结完账要转身的时候，然后因为东西太多，所以我没有量好距离，不小心撞到它旁边有一个层架，然后里面有超多罐的那个罐头不是防晒乳，防晒乳，然后一罐一罐排列好的防晒乳，这样中文真是好。没有，可能现在血糖过低，然后我就不小心撞到那个东西，然后它没有全部倒下来，但它不小心让我就是一罐一罐的防晒乳就全部倒下来，就是它不是掉到地上，但是在层架上本来是立着的，它本来是立着的，然后变倒了，对，然后就两三排全部都倒下来这样。OK， 然后那时候我就怎么办？然后但我手上还拿一堆东西，然后我正在纠结该怎么做的时候，我在想要放下我的篮子，然后放下这些所有的东西，然后把它排好，然后再离开嘛。然后那个时候就工作人员就看我在旁边看到，他就说 It's alright, I got you， 讲他就帮我弄，然后我就说I'm so sorry， 然后我就跟他讲说抱歉，他就说 Hey, you have a strike。他就说我全倒这样，他说太可爱了，很幽默，超级幽默。然后我就说thank you for doing that。然后他就说 It's okay, I got you。他甚至问我说要不要帮你还那个篮子，我说没关系，我拿到门口还，就这样，就是觉得他很贴心，很好对啊，因为那时候我可能就正在慌张说很抱歉造成他困扰还是什么之类的，但他就是直接转移成说嘿你 strike 了之后，就是就是很可爱。对，然后这刚好就是一个在我今天的状态中就变心暖暖的一个瞬间，真的，这就是有时候我们自己做了一些很尴尬的事情，或者是就是不小心出糗了，可是如果空气就这样凝结了，可是如果有一个人就只能在那边抱歉离开这样子，对，可是如果有一个人像这样子用很幽默的事情化解，或者是说了一两句是这种可爱的举动的时候，你就觉得那个空气瞬间又开始流动了，然后就觉得OK 好，就是很舒服的过去，就不会卡在那。我觉得这个真的是差很多好 sweet。好，然后我们就硬要跟大家分享这些故事，但是等一下这个状态跟我们接下来要讲的那一集明明就是不同的状态，但不论如何就这样吧，我们就聊完这些，硬要讲我们就是单纯想跟你们分享我们的生活怎么样哈哈。所以接下来请各位就继续享受我们的上一集接完的下一集，来聊先生的选择怎么影响就是散步这件事情的含金量很高，对不对 ？Let's go， 去听吧 ，Go。所以说回来，这也是为什么我们刚才讲牵绳太短，就会造成这个人和狗之间的来回谁都互不相让的状况。那其实我们蛮多家长就会问说，那有没有合适的牵绳啊，或项圈或胸背的工具，才是对狗狗来讲是最好的？我们得先说，工具本身都是中性的。当然有一些工具能不能达成你的目标，当然有差。可是工具本身是不是那么重要？真正重要是你怎么使用这些工具。例如说我们可以举例，像很多家长就会讲说可能 P 字绳是一个不是对狗狗那么友善的东西。P 字绳，你知道 P 字绳吗？是 ABCDE 的那个 P， 对，维他露 P 的 P 这样。然后它之所以叫 P 字绳，是因为它的那个绳子的结构就是有一个，它就是一条完整的牵绳，就是一条线。然后就完整的一个绳子，但它绳子的尾端会勾回来，然后有一个圆圈圈是套在那个绳子上面的，所以你就会看到有一个那个圆圈圈是可以很自由收缩的，所以它会那个绕出来的圈圈就会放到狗狗的脖子上，然后这个绳子如果被牵绳拉紧的时刻，它就会无限的拉紧。你可以想象那个画面吗？无限的拉紧是什么意思呢？什么叫做？因为它就是这条绳子，然后会有一个圆扣扣勾在那个绳子上面，对不对？对。所以这条那个它这条绳子创造出来的圈圈是可长可短，它是会随着那个圆钩环怎么滑动，那个圆圈圈会变大或缩小。对，就是放在狗狗脖子上的那个圆圈圈会变大和缩小。等于是那个圆圈圈等于是项圈了。
对对对对对对，所以它就不会有额外的项圈，它会直接一条绳子就在狗狗身上这样子。所以你的拉紧的意思是它的项圈的那个圆圈圈就会变紧，所以它就会勒住狗狗的脖子，那它就会不舒服。它会超痛，因为它可能是无限拉紧下去的嘛，所以它没有一个停止的状态，所以它有可能会掐进去狗狗的脖子里面，然后这真的会造成很严重的受伤。所以这是为什么，如果你用披制绳套在狗狗的脖子上，而且如果你狗会暴冲，这时候一直在拉紧牵绳的时候，那个披制绳就会一直缩下去。冲出去的时候，相对的那个绳子就会拉紧。对，会很紧，然后那个紧的，它紧要怎么，那个紧怎么越来越紧，就是那个项圈会越来越缩，越来越小，越来越小。就你越拉越紧，那个项圈就越来越小。啊你的狗的脖子是固定大小的嘛？对。所以但它越来越紧绷的时候，代表那个所有的力道就会施进去狗狗的脖子里面，这样。所以这当然造成就会狗狗疼痛不舒服。那个背后的逻辑就是让狗狗觉得疼痛和不舒服，所以让它想要停止。所以它会暂时性，就是你第一次用的时候，前几次用会真的有效哦，因为狗会吓到哦 shit， 很痛很不舒服，所以它会停止这个动作。但后来它就会克服这个痛，然后继续冲。那原因是因为狗狗暴冲背后有很多的情绪啊、需求啊，还有它的目的之类的，还有跟我们的沟通。所以如果原本的东西都没有被改变，和它为什么要暴冲的因素没有被调整和转换，那它这些需求还是在，情绪还是在，所以它还是得冲。所以它就得为了，如果一旦它的那些需求和渴望大过于它能够承受的疼痛的时候，狗狗就耐受力会上升，它就会继续冲。但是就很危险，因为如果这时候家长没有意识到狗狗是撑过那个疼痛，然后继续拉扯的话，可能会造成很严重的受伤。天哪！对，所以这是为什么披制绳可能会带来的一些风险。可是并不代表披制绳这个东西是不好的，就是只是这样使用披制绳，就是用无限拉紧的让狗狗疼痛的方式，会让狗狗不舒服。所以这样的使用方式是达不到我们想要创造的一起好好散步人狗共好的样子。但是披制绳其实有一个可能我曾经推荐过给家长可以尝试看看的做法。你知道台湾在过年期间啊，不是很容易放鞭炮吗？除夕夜的时候，或者是在初一的时候。对。然后那个时刻就是狗狗很容易被鞭炮吓到，惊慌失措的时候。对，然后因为那个被吓到的恐惧的时候，狗狗会瞬间想要窜逃，就是它真的是失去理智线了，它就开始窜逃。然后窜逃的时候，如果你过去又曾经狗狗，因为通常会害怕的狗狗，害怕造成窜逃，然后造成会拉扯牵绳的暴冲是很常见的其中一个因素之一。对，不论是怕车子啊，怕陌生人，怕狗啊，怕各种事情。然后这个通常那个时候的恐惧主宰的狗狗的那个冲刺的力道都很强。然后如果就像我们刚刚前面讲的，就是当狗狗越想要逃走，我们就越拉扯它，所以它已经开始学会金蝉脱壳术了。它已经在过去平常的生活中练习很多了，而在这种时刻之下，突然又被这种过年的鞭炮吓到，而且过年鞭炮都是很连续又很大，然后又很多，然后可能一整晚，它已经被刺激很多次了，来不及放下来，一直来的那一种，对，或是开工有没有？开工就是开始放在地板上，而且会这里放完换那里，这里放完换那里这样子。对，然后那个惊吓的程度可能就会对有些狗来讲是没办法承受的状态，然后它这个时候就会瞬间想要赶快逃走，然后牵绳又被限制住，所以它就会瞬间弄出它的金蝉脱壳术，对，然后这时候逃走，然后狗狗会疯狂的窜逃，那这时候就很容易会有走失的状况。对，所以在遇到类似这样的状况的时候，披制绳其实就可以帮上作为一个保险措施。所以我就会想是一个安全保护。对，然后我就会请家长放2条牵绳，不是用披制绳来散步哦 ，no， 而是你用原本的长牵绳，然后但披制绳作为一个保险措施，所以通常那个披绳要比原本的那个牵绳还要更长，所以你平常狗狗在散步的时候是不会拉到披绳的。可是在这种紧急状况之下的时候，可以第一时间让它停下来，然后你才有机会可以带它赶快离开这个状况，而不会是用金蝉脱壳术去跑走失。它是一个安全保险的感觉，就是如果它真的发生了你没有预料到的像这样的情形，然后你原本的项圈真的被它挣脱了，可是你还有一个披制绳可以做一个最安全的那个，就是它然后狗狗
你就可以适当的赶快带狗狗离开那边。对对，而且那个停下来就是一瞬间，你不会继续再拉扯皮绳了，你就只是让它停下来的瞬间，你就赶快可以抓着项圈啊，或抓着胸杯啊，然后赶快带它离开这个现场，它就是那个瞬间的保险而已，但平常是不会去拉到那个皮绳的。但这只是举例啦，并不是说今天你预防鞭炮吓到的事情只能使用皮绳，现在市面上还有非常非常多不同的预防的措施和工具，但我只是想要举例说，工具本身是中性的，取决于是你怎么去使用它。然后但当然就是怎么使用它才重，因为我也举例，其实很多家长也问我说，狗到底要用项圈啊，还是要用胸杯好？其实这也很取决于你们平常的散步模式是什么。比如说，假设用胸杯和项圈，大家会有担忧是项圈如果狗狗一直暴冲，就会勒到脖子嘛，就会咳很不舒服这样。对，然后所以这种时刻就会是大家担心说会不会用胸杯会比较好。但事实上，如果你用了胸杯，而你的狗一直暴冲，一直疯狂的拉，它其实还是会造成狗狗受伤。它的胸那边还是不舒服。对啊，因为支气管其实是一直往下延伸的，它是会往下延伸，并不是说，当然脖子比较脆弱嘛，然后所以这种时刻，当然它拉的时候造成狗狗的受伤的程度会比较直接和比较快速。可是如果你的狗一直在穿胸杯还是暴冲，那其实还是一样，人狗压力很大，然后还是有可能会造成狗受伤。反过来讲，如果你的狗使用的是项圈，像 Taylor 就是大部分时间都是使用项圈，但它从头到尾都不会暴冲拉扯牵绳。你知道我本来在想说那个。因为我不是在准备暴冲体验课嘛，然后我找不到 Taylor 曾经暴冲的影片，就是7年前那个时候太久了，然后我就想说，那我来记录看看生活中有没有机会。我就很认真的花了1个月，然后很认真的观察，他真的不暴冲，他就是不会暴冲的一只狗，就是任何时刻都没有这样。然后我就找不到，我真的没有素材，对不起大家，在上暴冲体验课我还是没有这个素材，所以我只好跟大家征求家长们的。很感谢家长村的所有的家长们可以跟我分享这些素材这样子，然后让大家也可以直接学习这样。等一下我还没讲完，所以我想说，如果像然后是你用项圈的话，就是狗不暴冲，那这个你也不会造成它受伤。我想讲的是重点是你们怎么一起合作这件事情，而不是工具的选择而已。是，好，我刚刚是要讲说啊，你在那个征素材的时候，然后对他讲了一句话，我觉得很有道理跟很有趣，然后他们就说，暴冲的时候哪有心情，就是这个时候要露营呢？所以7年前Taylor暴冲的时候，你根本就是没有反应不过来，因为你下一秒就会赶快抓住或是什么，或者是反正你就是会有其他要做的事情，你没有办法好好露营。所以现在有投稿的那个家长们，我看他们很多都是那个他们不是拉着的人，你知道吗？都是有其他家人侧录的人对。好，然后我刚刚想到一个，你知道小孩界有一个东西叫做，它就是会有一个包包，然后背在身上，然后可是那个包包后面会有一个扣子，然后会有一条很像牵绳的东西，然后可以家长可以拉着。不就跟我们一模一样，就是胸杯加牵绳啊。我刚刚就是要讲这件事情，就是你在讲胸杯的时候，我就觉得不是一样，因为你知道小孩的包包就也是挎在肩膀这样，就跟狗狗挎在前脚就是一样的意思啊。而且你知道小孩的包包，因为它是牵绳包包，所以小孩子的肩膀比较窄嘛，然后所以那个肩带背带很容易掉下来，所以背带跟背带中间在胸口前面还会有个扣子把它扣起来，完全是胸杯。跟胸杯长一样。你知道狗狗的胸杯也有吗？现在很多狗狗的胸杯的背后还有小包包，然后你也可以放简便袋进去啊，或者是湿纸巾进去，或者小零食，就跟你的那个几乎是一模一样的。对，然后它会有一个，对，那真的一样因为它的那个包包上面会有一个金属的扣子，然后你可以扣在上面。胸杯也是。对，然后会有一条绳子，然后那条绳子的尾端就是家长可以这样牵着，这样。对，小孩现在有这个包包，可是你知道是那个包包，你刚刚在讲的时候，就是狗狗如果用胸背的时候，它依然会暴冲，就是这边会这样，整个胸会整个被勒紧嘛，对不对？对。但小孩那个包包也是啊，因为就算用的那个包包也是，就是会暴冲的小孩还是会冲嘛，所以他们在往前冲的时候，家长也是会拉紧，然后你知道小孩就会呈现一个在空中凝滞的状态，就是这样定住，然后身体被微微的往后提起来。狗也有前脚拉起来，然后只有后脚，然后但还是很激动，因为你就是因为被家长的牵绳往后拉嘛，然后他就只好整只就是很像那个机车那个什么跳狗链，对，跳狗链起来这种就是那个姿态。然后小孩也会吗？小孩会变成像一个箭头往前，你知道，就是头往前，然后脚在地上，然后呈现一个45度角，然后就是
我要往前，倾斜，对对对对对，身体是往前倾的。狗也有这样子，就是你会发现有一条牵绳，然后你就那只狗是斜着去爬，就是斜爬着这样子，然后很用力的在抓地板，然后整个身体是45度角前，就压低，很像那个 F1 赛车的时候，你要过弯的时候要压车的那个画面，有没有？那个机车压车，然后你就斜45度角要这样转过去那个样子。可是你可以想象哦，就是跟狗狗刚刚一样的情形，当这个状态的时候，小孩子把整个重力，就是因为他就是想要往前嘛，所以他那个包包就是这个绳子，就是也会整个很用力的勒在他的身体里，跟整个胸腔的完全的那个位置，所以那你看起来也是超级不舒服的。真的，真的。对啊，因为那个其实那2条线就是人类的小孩的背包啊，不是是背在肩膀上那2条线嘛，所以会横跨他的胸大肌。对对，没错。然后所以那在拉紧的时候，那胸大肌那2条的背包的那个东西，应该就会用力的压进去。对，勒紧的感觉是不舒服，勒在整个肩膀跟整个腋下，然后跟你说的胸大肌的整个位置。对，所以勒久了，其实它也是会造成很多不舒服，其实就跟胸背蛮像的。然后就不论你再怎么舒服的胸背，它如果是一直在拉紧的状态之下，都会造成狗狗不舒服的感觉，和长期下来可能会疼痛或是姿势的歪斜或不良的状况。那所以这样久了之后，其实是不是狗狗就会不喜欢那个胸背了？小孩就会不喜欢那个包包。小孩就会拒绝带那个包包出门，因为他知道那个包包就会被妈妈拉紧，会被家长拉紧。会啊，所以他们不喜欢背那个包包。会，完全会，就会发现很多狗就会是不想要穿胸背，跟不想要被扣牵绳，因为他知道只要扣了牵绳或是穿了胸背，就要被人类控制了，他就再也没办法表达自己，或说自己想做的，或者是想要做些什么。所以你会看到很多的狗狗，我不知道小孩会不会，应该也有类似的状况，就是如果你好不容易到了一个可以放牵绳的地方，然后放掉牵绳，让你的狗狗去自在的跑很开心，然后但你的狗就说回来咯，然后它可能回到你身边的时候差一步之远，你就可以扣上它，它就然后再跑走这样子，然后好有画面哦。对，你就会觉得好不容易就来这样快，然后好不容易就快要到叉叉一刻，你只要在手伸出去就有机会扣得到。对，然后他就是会抓那个距离，就是让你扣不到，然后再跑走。天哪，好气哦！那个时候一定会觉得。你在真笑哦。对，但这个就是他就是觉得可能已经叫得很用力，他觉得再不回来就要惨了，所以更给瞪来几嘞这样子。可是他其实不想被扣牵绳，因为被扣牵绳、被扣胸背就会是他很讨厌的过程这样。是，然后这真的是完全不是所有的狗都这样子，像以前 Taylor 也是会很讨厌，他就跑给我追这样。但现在我跟他讲芊，他就会自己回来，他会停下来。芊几乎变成是一个很好的我们的沟通模式，他就会比如说他往前走，然后即将要到过马路的地方，比如说我们像有一次去一个很大的英国的森林里面，然后他出来外面的出口是一个马路这样，对，然后我们就从那个森林的步道走出来，就那时候是放掉牵绳的，对。然后 Taylor 就走在我前面大概3-5公尺的距离，然后他已经快到，他距离那个马路大概剩下1-2公尺，然后我就跟 Tay 说 Tay 要芊哦这样，然后 Taylor 就停下来回头看我，然后等着，然后就等我慢慢往前靠近之后，然后他就会等到我扣牵绳，就是他会知道上牵绳是一件，其实 Taylor 反正很喜欢上牵绳，因为他知道上了牵绳之后就会是不会是被限制住的，是很好的沟通，就对他来讲跟一般的平常散步是一样，就有牵绳和没牵绳散步差不多，但有牵绳的时刻有的时候多了很多的机会，什么机会？就是可以去餐厅啊，然后可能去搭地铁啊，然后去干嘛，他就觉得adventure 更多的好玩，然后还有好吃的东西，这样，所以其实超级喜欢芊，他听到芊就会觉得OK，但是他读脉络，是不是要去哪？对，他会读脉络，他会自己知道要过马路的时候，他就会停下来等我，因为他知道过马路就是得上牵绳，这样，然后所以这就是他自己会知道，他那个时候就不会很兴奋，他就是平淡的等着这样。可是如果是那种在餐厅门口上接着，对，会超开心。他就知道你要进去，对，然后他会讲说 ，OK， 我准备好了，这天，笑死，超级可爱，超级可爱。你刚刚在讲那个过马路的这件事情啊，伦伦也渐渐已经学习到这件事情，可是妮妮这是完全性的知道，就是妮妮就是跟这真的是一模一样他们之前是我们一起散步的时候，他们有同时做出这件事情，我们有一个印象，就是妮妮一样会走在我前面，就是他一样会想要去他自己想要探索的地方啊，然后走，可是如果走到了要过马路的有红绿灯的地方，然后他还是会停下来，然后转头，因为
他一定会跑得比我快。小朋友嘛，他们就会想要这样跑，然后所以通常我是跟不上的那个人，然后所以他会跑在我前面，然后可是已经要过马路的那个地方的时候，然后他就会回头看我，然后我走进他身边的时候，他就会自己牵住我，不是我牵他，是他牵住我，所以他就知道好，现在要过马路，所以到过了马路之后，然后他就会再抬头看我一下，然后把手放掉，就我们在对眼的时候，然后他就会把手放掉，这样对。很像，超像，一模一样。对，跟 Taylor 跟我的互动很像，那个画面完全是相同的。因为我们也会过了马路之后，然后如果那边是安全的地方，然后我觉得说 Tay 来，然后他就会停下来，然后就放掉牵绳，然后他就继续走他的这样子。对对对，真的很像，一模一样。真的。所以我觉得想跟大家讲的事情是，就是如果牵绳就可以思考一下牵绳这个工具本身到底是什么样的用途，它到底是来跟狗狗进行沟通的、保护的，还是被拿来作为控制的工具。然后一旦如果它是一个控制的工具，狗狗就会感觉失控嘛，然后感觉失控，它就会想要用力的再拿回它的掌控感，就会进入到那个恶性循环里面。所以我觉得大家可以重新思考一下，就是胸背和项圈或者是牵绳它的用意到底是什么，那个目的是什么。我觉得这件事情是达到人狗更好的散步分享关键的一件事情，因为我们想要的是跟狗一起合作建构这个散步，而不是让狗完全照我们说的做。因为如果散步出去都只是完全照着我们人类想去哪就去哪，想干嘛就干嘛，那你就自己去就好，干嘛带着你家狗对不对？如果你都让你的狗想去哪就去哪，全部都由它决定，那你就算不想去，你也没办法跟它讲，你也没办法拒绝它，那你就让你的狗放出去就好。当然不是，对不起，这是政治不正确，各位不要放出去。我只是在比喻，不要真的这样做。对，然后意思是散步这件事情真的目的应该是人和狗都要是可以投入于其中和一起散步，而不是只是 for 某一个特定的为了狗或者是为了自己，而是我们两个一起享受这个散步的过程的。我们还有时间吗？我可以问吗？会太长吗？很想聊，因为觉得牵绳这件事情跟牵小孩这件事情真的是太多雷同了，我就有超多很想聊。就是我刚刚有个疑问，就是但是不能没有牵绳啊。就是我的意思是你刚刚说要取决于胸背啊，牵绳啊，取决于就是这个工具我们要怎么用，没有错。可是因为就是我的意思就是说，我就是还是有时候需要跟小孩牵手，所以想当然就是狗狗家长他们一定还是会需要有牵绳这件事情，因为这也才符合法规嘛，对不对？有牵绳法律规定是要有牵绳的。对，可是我可以放开小孩的手。对，就是法律没有规定我一定要牵着的小孩，我可以放开小孩的手，所以我还是可以放手跟让他们拥有自由，所以他们不会觉得一直在被控制吗？那可是狗狗家长呢？狗狗家长他就是要符合法规，他一定要有牵绳啊，可是又要没有控制这件事情。我觉得这就是为什么我们那时候一直会在寻找着，还没有，因为如果牵绳太短嘛，或者是不论是你用短的任何的牵绳的形式，不论是弹性啊、像就是胸背啊，或者是什么牵绳，我刚刚讲什么？不论是弹性牵绳啊，或者是什么伸缩牵绳之类，就是当你牵绳在很短的情况之下，就是你就很难可以让狗狗有允许它的空间和时间来表达自己这样，然后所以你会需要有一个让狗狗有足够的空间来说明和跟你有效沟通，你就会需要有足够的一段距离能够放手嘛。可是当然可以放掉牵绳是很理想的跟狗的互动的关系和模式，但目前我们在台湾的现况就是不允许这件事情，就是没有办法没有牵绳，或者是也不是说所有人你还没有学习到跟狗更好的有效沟通，因为并不是说好放掉牵绳就一切变好，不是的，不可能，你还是需要学习怎么看懂狗的情绪，看懂它的需要，怎么帮助狗狗做情绪调节，怎么跟它有效沟通，你要能够有办法跟它沟通，该回来的时候回来，你要能不能不然在马路边如果它还没学会要等待你，然后来跟你等到上牵绳，他就直接冲出去，超危险。那不只是你的狗危险而已，你会造成交通安全的疑虑。对，没错。对，所以其实并不是说我们就是放掉牵绳，好像一切就没事，这个就是不负责任。可是有负责任的放牵绳，是我很了解我跟狗的状态是什么的关系，我们花了很多的时间在锻炼，还在学习，还在学习我们之间的互动和模式，所以我完全是在掌控着我们，就是不是控制，但是是很明确的知道我跟狗之间的互动的关系模式是什么。那这个时候有保持一个信任的距离，反而是一个很棒的模式，就像是隐形的牵绳的感觉。你不用拉牵绳的
方式来让它回到你身边，而是你可以跟它直接沟通，可以请你回来吗？前面有车子，我们要上牵绳咯，可以靠近一点吗？你可以过来一点吗？还是我们一起往那边走吗？就是你可以有这么多跟他有效沟通的方式，所以你们这种时刻才是一个合作的模式。但还没学到那之前，就是你没办法轻易的放牵绳，加上法规也不允许，那这时候你就需要有些替代的东西。这是为什么我很常推荐家长们要使用长牵绳。长牵绳就牵绳够长的情况之下，让狗狗有多长算长？就是这一个长度要能够允许狗狗能够有展现它自己的空间啊、距离啊、表达啊，可以好好的探索，而不用很用力的去拉扯这个牵绳，然后又可以跟你有效沟通，而你身上又有这条牵绳，一来是符合法规，二来也是作为保险措施，三来是你还在学习的路上的时候，你还没办法很掌握怎么跟狗有效沟通的过程，你们会更安心这样。所以长牵绳有这些很重要的用途。那你刚刚讲说多长哦，这很取决于人和狗啊。你看有些人走路速度，像我跟你走路速度就很不一样。对，你走路超快的，我走很快，追不上，都要小跑步，真的耶！那这也让我想到，那是不是跟体型不同的狗有关系？因为体型不同跟走路速度就有关系。就有关联性这样，对，然后但所以狗的走路的速度也不一样，有些狗走很快，有些狗走比较慢，有些人走很快，有些走比较慢，所以你可以想象的狗和人如果散步步调是比较一致的，两个快的跟两个慢的，那他们所需要的空间就没有需要拉到那么大嘛，因为他们就比较不会有那个磨合。可是如果你遇到一个快一个慢，那个就需要，就像如果是我跟你，如果你牵我散步的话，你大概需要很长的牵绳。等你回来台湾的时候，我要用你的长牵绳跟你散步。那个 Alien， 我们有一个社群就来做这件事情，在你回台湾的时候啊，上 IG， 笑死！然后我们就来看看连诗雨跟我之间需要多长的距离才会是我们舒服的步调。对，所以这个每个人走路速度，不行，这个画面太好笑，真的。对，所以这还蛮取决于人和狗，就是他们有一个标准，因为就每个人走的速度和每只狗需要的不一样。然后像有些狗很需要探索，然后有些狗就是可能觉得他想要到定点再开始探索，所以依照不同的情境，你的牵绳长度应该也要不一样。就像是我平常在跟 Taylor 在大森林里面、大公园散步，我们大概舒服的距离是在5公尺左右，就他自己会保持，因为我们都放掉牵绳嘛，但他大概都是在保持5公尺到10公尺，他就会自己回头确认一下，嘿，你在哪？你还在吗？就是 Taylor 会确认我在哪，这样，因为我那个时候就会很慢慢走，因为我正在享受我的森林浴，很多金，然后那个气味，因为我很喜欢大自然，所以我就会很享受那个，然后他就继续做他的事情，然后但他就会回来确认我这还在不在，或是快一点之类的。然后但是在马路边的时候，我们就会牵嘛，牵的长度大概就是只有50公分吧，就是我就会垂着我的手，他就走在我旁边，所以它就是依照不同的情境也有不一样的距离，所以它应该是很动态调整的，而不是一个标准态。我们永远就是5公尺就是5公尺，一辈子都不改变，不对。生活的情境这么多变化，你一定会有很多的时刻需要短的，然后也有时刻需要长的，它在依照不同的情境都会有一些不同的长度的需要。所以这也是长牵绳的好处，因为你可以很动态的去调整，你时而长时而短。如果是短的牵绳就不可能在那个当下可以忽然就长长，可是如果是长的牵绳，在你需要的时候还是可以缩短使用的。对，没错。所以这就是就是如果你要达到人狗更好的生活，我觉得长牵绳基本上是必备的一个工具。就是当然你可以选择很多不同类型的长牵绳，但是就是重点是在讲那个长度是能不能允许狗狗有时间和空间来表达自己这件事情，然后当然你也可以跟它有效沟通，可以动态的调整那个长度。你讲到那个 Taylor 就是会在你前面，然后回头看你，妮妮也完全都会做这件事情啊。就是你之前曾经跟我说过，你觉得妮妮或论论跟我有那个隐形的牵绳，那个时候我还没有很理解这件事情。可是在你现在讲了之后，我就觉得对耶，因为我跟妮妮有一个默契，就是她如果她就是她就是跟我速度也完全不一样的，她就是会一直想要往前冲，觉得我走得很慢的人的小孩这样子。然后他就会往前冲，可是因为我们有个默契，就是他冲到一定的距离的时候，然后就是一个安全距离，然后他就会停下来，然后回头，然后等我再更靠近他的时候，然后他有时候还会跟我说
妈妈我要继续往前咯，然后我就会说好。其实我还没有到他身边，我只是又靠近了他，例如说就靠近他一半的距离，然后他就说那我要继续咯，我就说好，然后他就再继续往前冲，然后再冲到一个他觉得我们两个，因为我们两个都会互相确认彼此看不看得到彼此，就是他不能当然他不能到一个我看不到的距离，那就真的是太远了。还有就是不能被其他的东西挡住，被其他东西挡住我就会看不到，这样会有安全上的疑虑。然后所以我们的默契就这样，然后我就觉得那个就很像你刚刚说的那个，因为他需要的距离很远，可是我走很慢，所以我们会有一个隐形的牵绳。然后就像你刚刚说的，就是 Taylor 也会转头就是跟你确认，然后他也是会转头跟我确认我的距离，然后也一模一样的。你不是说 Taylor 会这样，是说你走快一点的那个眼神，妮妮也会，妮妮会在那个原地，然后说妈妈你要来了吗？妈妈你可以快了吗？我可以再往前了吗？我们足够接近了吗？我可以再往前了吗？对，完全就是一模一样状态。但是我必须要说，你看像妮妮现在5岁多，然后伦伦现在2岁半，然后我刚好跟大家分享到伦伦大概从1岁多开始会走路，所以他大概从1岁多到现在2岁多这1年的时间，其实他真的进步很多。他到现在已经是不太会冲，不太会去爆冲，而且他现在也大部分可以在有红绿灯的时候他是可以停下来等我的。所以你看从这样子这个过程中，我们一起练习了1年的时间，因为他刚好就是在这个语言的学习的时间，所以他的认知能力从1岁到2岁也会不一样。所以你看他花了真的1年，然后他的认知能力的成长，然后跟我们生活中的互动啊、信任度啊跟沟通的方式渐渐的建立起来，就是像建立起我跟妮妮的这种无声的眼神的沟通，就是现在跟露露就在建立这个阶段。所以我觉得这个东西真的是就像你刚刚说的，不是说我真的可以这一秒决定好我就放开你的手，不是说我一放开我们就会有隐形牵绳，不是真的不是，是你有隐形牵绳之后才能放手。对，没错，对，相反顺序，真的是这样。那些信任啊，或是那些一个累积起来的。你知道我们跟大家分享一个我们家练习过马路这件事情，还是从我们家的地下停车场开始练习起。因为地下停车场他们也有画斑马线，然后地下停车场也会有车子，我们从那个开始练习，模拟练习。对，而且那个距离大概走5步就走完了，那个短短的斑马线，但走5步就走完了。好可爱哦。对啊，我的放手过马路的这件事情是从那个开始的。对，那个放手背后有一个很大的评估，是我有没有足够的能力了，那狗狗有没有足够的能力了，然后我们能够一起有效沟通，可以达到合作。所以我觉得讲到这里，大家应该已经有 get 到一个很核心的重点了。重点其实不是放不放牵绳，或是牵绳怎么样，就是工具其实真的是不是这么重要。当然工具的选择还是能够创造你能不能符合达到你想要的人狗的样子，但我们想要一直传递的关键其实是你如果只是换工具却没有做任何的跟狗的学习和调整，那事情不会改变，不会变得更好。你换了再多的工具，它状况还是一样。但反过来说，其实真正要做的事情是去学习怎么跟狗一起人狗共好，那它就需要一些历程的。可你需要第一时间你要先思考着，我们在讲说放松牵绳这个概念，不只是在讲你要放掉牵绳，不是把牵绳解扣，在讲的它是一个 concept， 一个概念，是指我们不再使用牵绳来控制狗。那当今天你如果你就先把这个选项拿掉，你不能用牵绳来控制狗想去哪里的时候，你怎么跟他合作？这时候你才会开始学新的东西。怎么办？我不能用拉牵绳把它扯回来了，那该怎么做？我可以怎么做？对，有什么工具，有什么方法？对，然后他开始学习，我有建造出一个人狗合作的3步的学习地图，我会在那个爆冲体验课里面详解，然后就会讲到说你要怎么提升散步品质，要怎么看懂和回应狗狗的情绪，怎么满足狗狗天性的需求，怎么去帮助狗狗练习压力调节，怎么跟狗狗有效沟通，这些都是需要学习的历程，最终你才能达到就像刚刚讲到创建出那个隐形的牵绳，然后我们才能够更动态的调整牵绳的长度。讲完了，大家应该有发现，就是我们现在是在一个不同的状态重新录制，因为我们就是前面第一次录，然后就录了发现啊，超过2集，就内容太长了，含金量很高，所以我们决定把它拆成2集，所以我们就重新录制了一次我们最后的结尾，然后所以想来跟大家讲，就是很期待听大家，这个对你们来讲是新的观念吗？有没有什么新的看法和启发，或者是你觉得
容易做到吗？或者是你觉得哇，放松牵绳这个不再用牵绳来控制狗之后，当下你听到的时候的想法感觉是什么？会不会觉得这也太可怕了，要怎么做到？他一直在抱松牵绳的时候该怎么做？这样我觉得我完全可以理解，都会有这些担忧和困惑，所以很想听听看大家有什么样的想法和感觉。欢迎你们可以到 Apple Podcast 留言让我知道，然后也让我们可以知道在这过程中你学到了些什么，还有5星好评。对，欢迎5星好评。你知道拓展观点也是一件非常难的事情，很不容易的事情。像我自己本身就是一个很爱获得被启发的人，就如果有就是被启发或者是被拓展我的认知思维的时候，我就觉得哇，这个老师太厉害了。所以你意思是你意思是来，我要帮大家我要翻译。那的意思是，刚刚前面讲那一大段呢，就是非常的拓展大家的思维，有很多是可能我们大家没有想过的层面，然后我们就会哇，宇宙开发，太夸张了。对，但如果你有一点类似的感觉的话，欢迎让我们知道。我会觉得备受鼓励。好了，好哟，这集 podcast 呢，就像刚才开始大家知道的，是由那怡精品防水胸杯赞助播出。那我来介绍他们的牵绳呢，我们今天讲的长牵绳嘛，那怡的牵绳呢，拿起来手感很舒服，像皮革一样防滑又好握，就算狗狗暴冲也不会像尼龙绳一样会烫伤你的手掌哦，这很重要欸。就像我们刚才说的，就是宁宁跟伦伦的那个学习的阶段的时候，一开始还是会有暴冲的时候，那个时候我们在跟他做练习跟学习的时候，如果他不会像一般的牵绳会弄伤我们的手，也是一件很重要的事情。因为你看像狗狗暴冲，他们就是一个瞬间爆发的力道，尤其是像你如果你是转角遇到其他只狗，或转角看到一只猫，或转角看到松鼠，那种都是冲出去了。对，因为我们无法预测，所以它就冲很快，然后那个时候手就会啪，就很容易烧伤的。天哪，好，还有一个很重要的哦，哪一的牵绳呢？有5种不同的长度跟3种宽度可以选择，市面上很少见的5公尺以上的长牵绳通通都有哦。这个很棒就是我刚刚我们的比喻啊，你看这时候他就说，比如说平常公园呢可以用3公尺，周末去爬山呢可以用10公尺，就各种需求都满足，而且重量超级轻，还有26种颜色可以自由搭配。完全就是符合我们刚刚课程讲的，你可以长的牵绳，你可以有短的时候的运用，然后也可以来运用在不同的各地，就是你今天只是要去家旁边的公园呢，还是你是要带他去爬山，都是可以用的哦。这也是为什么我们会跟他成为合作伙伴嘛，因为他就是很符合我们的人狗共好可以达到的样子。我们不会乱选伙伴，我们一定选是真的能够帮到狗和家长的好伙伴，所以东西是好用。我自己本身，我现在跟 Taylor 有最常用的就2条牵绳，一条是10公尺，一条是3公尺，一个是日常，一个是我们玩一些像 man training 的训练啊的一些活动，然后我们就会用10公尺跟3公尺，然后它全部都是奶液的。就我自己本人 daily 跟 Taylor 做也都是用奶液的牵绳。好哟，好，我知道，我看过，谢谢。好，我要问你那个，刚刚我们前面有讲到，就是你有说到我们会有暴冲的体验课，但是你是忘记我们这一集上架的时候，体验课已经结束了。对，那没关系，因为我们会把这个暴冲体验课的录影影片收录在我们零失败教养学5+1力的这堂课的线上课程里面，然后所以大家如果到时候课程上线的时候，你们就可以无限期的观看这些内容。对，所以也像刚才讲到的是，像我们刚不讲到人狗合作要有一段循序渐进的历程，它是有一个学习地图的。那个学习地图就是5+1力，你要能够去了解，要达到人狗共好的散步的过程，你需要了解狗狗的情绪，怎么回应情绪的情绪力，你要知道怎么照顾好它的需求，还有它的满足它的天性的照护力，然后你可以满足它的可以了解知道怎么跟他合作，还有跟他有效沟通的合作与沟通力，以及可以帮助他融入社会的教养力。然后我觉得这些就是都是可以达到人狗共好的一个很关键的重要的技能。那我们都把它收录在就是零失败教养学这个我花的时间和力气真的是以超过上万价值的规格在打造的。绝对是的。对，然后我觉得还要跟大家分享一件事情，就是我们不是讲5+1力嘛，我刚刚讲的5力，但有1力很特别，是叫自我照护力。这是我们在浪犬博士里面很强调一件事情，因为人狗共好，我们就不是永远只为了狗狗好，而是我们自己的需要，我们的感觉被照顾好，我们才能更好的发挥身为爸爸妈妈照顾者的这个职能力，才有办法好好的照顾好狗狗。所以自我照顾力也很重要。所以我们这一堂课真的觉得是实在太用心，自己说我们还邀请到了宇杰心理师，然后
他会来教导我们这个章节的自我照顾力，他会来教大家4个可以在成为照顾者的情况之下如何照顾好自己的实战练习，所以是大家可以实际上应用的，可以作为练习的来练习，可以温柔的对待自己，也温柔的对待狗儿。所以大家真的是值得去 check it out， 因为我们真的很用心在打造这一堂课。我必须要说，已经职业10年的宇杰心理师，对，大家应该都知道，他就是非常的，每次只要一出场跟我们讲的内容都会这样砰砰砰击中我们，所以这次的自我照护力就是邀请到宇杰，真的是让我们非常期待。对，而且我跟诗雨啊和宇杰都是正向教养的讲师，所以我们对于彼此的想要一起前往的人狗共好或者亲子共好，都是我们想要一起前进的愿景和一直在努力的目标。然后我觉得可以有机会让这些，因为我们常常讲嘛，我们打造一个村落浪犬村这个最强大的支持系统，就是希望可以让是整个 village 整个村落一起来养一只狗，所以它不只是在狗狗专业上的领域的专家，还有包含人类的专家心理师都一起来 support 狗狗家庭可以找到更好的人狗更好的生活方式。意思是宇杰心理师已经入驻浪犬村是吗？我们在循序渐进的完全没有问他这样子。如果你只要第一次听到你想要认识宇杰心理师，也欢迎大家可以去听他的 podcast， 我们才跟他有录过前几集有跟他录过宇杰心理师的 podcast， 大家也可以去听，我现在忘记是哪一集了，但我们会有哦，对，我放在资讯栏。好哦，那如果你对我们刚刚说的零失败狗狗教养学这个课程的话，你现在马上就可以打开资讯栏，然后就会看到我们现在正在嘖嘖平台上线中、上架中，它会比我们，你看我们以上万块的规格在打造，然后定价6000，但现在嘖嘖募资优惠期间又更优惠，所以大家一定要记得去看，超级有 CP 值。对对，好啦，那我们就下礼拜见喽，那下礼拜见，拜拜，晚上见，拜拜。